这次学测真的不准啦，我根本没有认真考啊！我们那时候被分开耶，不要在意这次的分数。可是你证考太低了啊！我知道啊，因为我全部都乱写啊。哎，我看到题目，我题目都没看完，我就直接写答案嘞，A A C C B B B C A A，啊，一直乱写。哦，你要相信我，我一定可以考上国立大学的，真的。你看，这是我的读书计划，够仔细吧？我连洗澡时间都写进去嘞。到时候模拟考，我一定可以再把那个姓庄的给干掉。哼。好。那这个礼拜志刚哥约我庆祝满积分的聚餐，你就不要来。照这计划表好好读书。还是要吃饭吧。哎，民以食为天哎，吃饭皇帝大，怎么可以为了读书就不吃饭？吃饭是为了走更长的路。那你在家吃。志刚哥约我在餐厅，这样来回车程就不知道要多久了。你还想浪费时间呢？我想帮你一起庆祝啊！吃完饭再去找你啊。我认真，我努力。那这个周末你要给我奖励哦。下午1到3点，我会找父亲。